即摆有袂少的婆婆妈妈贪方便，骑奥多摆会用爱巾，甲囡仔爱伫咧头前，也则是后壁。但是医生讲，即种骑立式的爱巾，对也未满6个月婴幼儿来讲是真危险。这个高雄有一个阿嬷，就是用即种的方式来爱孙仔出车祸，这3个月大的孙仔喷飞出去，伤到头壳，真正难。 伫高雄的街路看到一个妈妈用爱囡仔甲囡仔爱伫咧前面骑机车，看起来是真方便。不过伊这款的行为是真危险的。没有很清楚，但是没有骑车，是会飞跟是会走路。不只是危险，甚至是违法的。高雄中级病院儿童加护科医师表示讲，曾经有一个阿嬷，伊嘛是用种爱囡仔骑机车，载一个无到3个月大的孙仔出门，伫路里发生烧落，致使孙仔摔飞出去，头壳来出血。 脑膜下肌有变严重，脑压有逐渐的上升的情况，有做了一个脑压减流引流的这个手术。家长为了方便，经常都家囡仔安尼爱咧走，这段影片甚至在爱囡仔上过龄啊，囡仔安尼摇摇摆摆，把老车对后面弄来，效果不堪设想。 交通队表示，讲家长用这爱巾骑机车载囡仔出门，已经违反着交通安全规则第88条，当处300到600块罚款。不过比起罚款呢，上条是囡仔若无命咧，才是数人无法度挽回遗憾。